吃火锅，你怎么一天那么多事儿？老公，你头发烫的真帅。走，早饭。对，来，猪油。今年吃顿鱼吧，我最爱吃鱼了。让开点啊！没事，有火你帮我挡着呢。说实话有点奢侈，拿鱼汤冲辣锅吃。那你能给我盛一碗鱼汤让我喝吗？不能。啊、哦，我要喝，老公。当不像个傻子，看他像不像个大傻子？这步很重要啊，必须是开水。你看汤就瞬间就白了。哦，老公，我看你切了两碗。葱花，这个是一会儿那个蘸料。真的假的？不可能！你看那个笑容，你就暴露了，你就是爱我，就是要让我喝鱼汤，还让我喝两碗。嗯，哦，好香啊！我们把底料挤出去。老公，你咋不盛碗汤呢？我都涮锅的。那我等会儿得从你碗里偷点葱花。无赖。家伙快没了，有没有好心人能收留我一下子？没有没有，他们都是图你做的饭，只有我是爱你的人。老公，爱你呀。你哄男人真的一绝了。哎呀，真香啊。哎呦我天哪，你杯子大就算了，你还得倒满，你是人吗？来，做个心理连接舞。看我这个不高兴。那面那个是没头脑。哎呦，下面这鱼肉白里透红。刚才偷偷给你放点虾，还放了只大头虾。看看，嗯，好吃吗？你快尝一尝，无鱼还好吃，真的。郭总吃啥呢？吃绿菜了。这不叫绿菜，这叫打开菊花的钥匙。你真便秘了？哎，我挺通顺的呀。咋最近改学哑语了？不敢言。